司马公子，我已经领先你6个点数了，还有最后一把，还要比吗？哼，朱少，看来你给不了我50万两，还得再给赌方50万两了。玉夫人，郡王殿下要在赌坊内找一位东方公子。哎呀，小姐，我可算找到你了！你去哪儿了？有没有怎么样啊？身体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，但你肯定被人骗了。我？长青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能走路了。我看你伤得不轻，以为你会卧床几天呢。让东方公子失望了。我是有点失望。我东方氏从小到大没被人这么耍过。你和朱姑娘挺有默契的，在我面前演一副初相识的模样。哼，我居然还相信了。我和朱姑娘的确是刚刚认识，只不过朱姑娘很像我的一位故人，所以我对她一见倾心。至于朱姑娘，我对公子也是一见如故。哦，我算是看懂了，东方公子，原来你早就见过我们家小姐，也知道我们家小姐跟郡王在一起，却骗我说我们家小姐被采花大盗掳走了，让我又担心又害怕，才签下了那一张100万两银子的契约。朱少，你这话可不对，明明是你来求我的。还不止如此，我看今天这个赌局也是他筹划的。我听掌柜的说，你在萧金窟豪赌的时候，我还不明白。如今看到东方石出现在这萧金窟的厢房里，我就更能确定这里和一良赌坊都是你们东方家的吧？一良赌坊跟萧金窟都是你们家的？不错，都是我东方家的产业。哼，玉夫人，照这样说，你应该很早就得到了东方石的命令，来跟我豪赌这一局吧？引我进这个圈套，这是要吃定我。公子说了，朱总管在一良赌坊赚了50万两，公子不喜朱府赚自家银两，所以妾身就请朱总管再赌一局，再赢点回来。那我不赌了。想不到堂堂朱府竟然连50万两都输不起呀！不过朱总管，赌局已经开了，你要是不赌，也要付给我50万两。你，祝寿啊，你到底跟他们签了什么协议啊？我又不是你救出来的，这协议不算。朱丫头，你说这话可真没有良心啊！我冒着生命危险把你从沙匪窝救出来，这么快就忘记了？谁能证明是你救的我呢？还有，你怎么不说，若不是因为你，我怎么会被沙匪抓呢？好，那你仔细看看这个委托书，上面可没有说一定是要我救你出来才行。就算你不承认是我救了你，只要你成功的从匪徒手中逃出来，完好无损回来便可。你真是不要脸！小姐，我也是一时心急，才糊里糊涂上了他的当啊！别说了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救我才签这个约书的。不过什么叫完好无损的回来呢？这丫头，你身上可有伤？没有啊。那就是完好无损的回来了。可我已非完璧之身，也叫完好无损吗？也还好吧，公子。那就沙匪动了你。冷静点。哎，老实说吧，在沙漠遇见你们之前，我已经先被连衣客劫了。他把我……朱姑娘，这话不能乱说，女子的名节最为重要。不过，你若真的和连衣客有了什么，我好歹也是东平郡王，我会替你做主的。怎么做主呀？周丫头，你以为你这么说，我就会相信吗？
于夫人，把他们轰出去。诺，公子。你们这么紧张干什么？我就是问问嘛，什么叫完好无损？哎，本来呢，我是想跟了林一可，可是他在外面沾花惹草，我可得再考虑考虑。哎呀，看来你就是完好无损的回来了。朱寿，你现在就得给我100万两，否则自断一臂。我选择自断一臂。好，说什么呢？这钱我替他还了。东平郡王果然是财大气粗啊！虽然我不在意这么一点小钱，不过既然你想当英雄，这个钱我就收下来。不过朱寿，你别忘了，除了这100万两，你还欠赌方50万两。什么欠你们赌方50万两？又不是不赌了。朱寿，跟他赌。你不是号称赌遍江南无敌手吗？我还不信就会输了他。这我，怎么了？难不成你已经输了？差不多已经输了。什么差不多？输就输，赢就是赢啊！我跟玉夫人摇骰子大吃小，一共5局，现在还有1局，但是玉夫人已经领先我6个点数了。不就是甩个骰子而已嘛，怎么会输了呢？难道你们出千？这骰子可是我们共同验过的。萧金窟在西楚州经营了10几年，我们如果靠出千赚钱，那我们何必开呢？小姐，你不知道，这个骰子不是一般的骰子，是我跟玉夫人先砸出裂缝之后，增加了摇骰的难度，然后再比大小。我因为这段时间一直在忙楚府上上下下的事情，手艺有点生疏，结果一不小心就被玉夫人领先了6分。那就是还有机会了。不是，还有。玉夫人，我们家小姐说了，既然赌嘛，我们就赌大一点好了。不然我们赢你们50万两，还要还你们100万两，很麻烦。不然，我们就赌100万两，可好啊？东方公子，怎么不敢呢？哎呦！这堂堂西楚州最大的赌坊萧金窟，竟然连追加50万两的胆量都没有哎！就赌100万两，连朱树这样的老手都赢不了，我倒想看看追丫头你有什么法子能赢。好，那开始吧。这个骰子有问题，这个女人很有腕力，骰子上都有裂痕。他若是想摇到18点，应该很轻松。朱少，别摇了，你已经输了。寿总管，这不合规矩吧？怎么就不合规矩了？3个骰子比大小，哎，他有多一颗吗？没有。那就成了。哎，愿赌服输啊！你们萧金窟该不会连输的气度都没有吧？啊？好啊，果然是朱丫头，每次都能给我新的惊喜。于夫人，他们这样就算在规则内赢了。100万两，别跟他们计较了。哎，是我们用我们赢了的100万两，抵了你骗朱寿的那100万两，怎么好像你大方的免了那100万两似的？既然两清了，我们可以走了吧？朱丫头，在沙漠的时候，你告诉我来西楚州就是为了来萧金窟赌一把。既然现在身处此地，怎么又着急着走呢？
是我对朱姑娘一见如故，朱姑娘还着急去我东平郡府玩呢，不愿意浪费时间在这种地方。原来如此，在下过几日也想去东平郡一游，势必到郡王府叨扰。长青，你可别嫌烦呐。随时奉陪。别跟他废话那么多了，我们走吧。